我远从那个台湾恒春垦丁峡，那我搭早上5点半的火车一直到这边来，那我特别请假。那这个是聚宝盆，那这个是台湾一级的块木红块，是。那这个摊盘我要特别介绍，就是我知道它跟妈妈很好，然后这个茶盘是设计师特别跟我讲，那你可以送少峰妈妈，这个茶盘真的非常棒，它有落款。所以这是日式的，日式的，对，快木茶盘，对对对，啊，这个是红盘，那聚宝盆是送你说，希望在你以后的演艺路途上，聚人气更棒，演艺上更上一层楼。那我希望你能带给我们更好的一个片子，让我们台湾的这些影迷来观赏你的，棒。我一定拿它来喝雀舌茶。没有，我刚还有一点哈。这个还有一个，我特别感谢梁烨经纪人，这份礼物是我要送给他。哦，梁烨礼物送给你。哦，经纪人也有哦。来，我跟你讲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在讲，小凤，因为是我第一个想到是你妈，所以玉宝粉丝后来才想到你。我妈是姐姐。我是看到你跟妈妈的访谈，我那天晚上哭了。好，不要他，我要他。哎，那梁烨，你一定要上来，因为这里还有一份，你一定要特别。没关系，我们待会。不是，我这里面还有一个花洞的玉石，那个玫瑰玉石要送给梁烨大姐啊，真的真的，这是非常好的礼物，因为我知道你们来喜欢这些东西。这是我收藏的，还有一个那个妈妈的心脏玉石，这个麻烦你，你跟整一个是那个小峰妈妈，还有一个那个玉坠子。好，谢谢，非常感谢恭喜云勇今天带来的这个礼物。飞姐，我要非常感谢中天这个办这个活动，然后也让我有机会过来。还有一方面也感谢我们的社团恭喜云勇，让我有这个机会能够借由大家的心力哈，过来让参与这个烧梦的这个行程。老公有机会下午肯定没关系来找我。好，谢谢。你要温泉要什么通通都有，我可以帮你引荐，这是我。请您留步一下，因为其实我们少峰这边也很贴心哦，他有准备了一份小礼呢，也要来送给我们的粉丝朋友们。这是我从北京带来的一个小玩意儿。是。这是 Q 版的踏雪。Q 版的踏雪。所以这里头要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吗？来。Q 版菜，是北京传统手工艺做的一个类似复原价的一个工艺品，他希望他可以给带来吉祥。谢谢，谢谢。